关心健康的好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TVBS 主播，也是健康 2.0 的主持人郑凯云。大家很关心健康，然后在台湾呢，减重好像永远都是热门话题一样，变成了全民运动了。今天请到了这一位是营养治疗师哦，赖宇凡。宇凡来跟我们说一下，据说这生酮饮食一开始就是你提出来的，最近减重好多人用。其实这个是美国的一个概念，那当初它是一个为癫痫小朋友所设计的一个治疗方式。那因为我提倡的饮食叫根治饮食，那我那时候在提倡的时候，因为我提倡的饮食里面一个比例比较大的是蛋白质，那他们就觉得说，你要大家吃肉吃那么多，是不是会酮中毒？所以他们那时候在怕酮酸中毒，对，怕酮酸中毒。那我就跟他们解释像生酮饮食的这样的东西，现在大家拿来用减肥我自己是觉得过度偏激，因为它是不可以吃碳水化合物的。对，那我觉得生活这样子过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。这样子的饮食是你可以吃碳水化合物，你可以吃蛋白质，你可以吃油脂，但是你均衡吃就可以了。比如说一个盘子里面你吃一份肉，然后一份青菜，那你吃有碳水化合物就不要吃超过20%。比如说100卡的这个饭跟100卡的这个红烧肉好了，他们两个虽然是同样100卡，你吃哪一个会比较快饿？应该是吃饭比较快饿，比较快饿，所以它叫做快卡路里。这个是一个快卡路里，就是它消化速度很快。那因为它消化速度快，它里面的糖分就会很快速进入血液。慢卡路里呢，是像肉这样的东西，因为它吃进去之后消化速度会变慢。所以我现在这个饮食的设计，其实应该是说慢卡路里加上快卡路里，他们两个加起来之后，你的血糖上升速度就会变慢，那下降速度慢的时候，它只烧油，它不会碰到肌肉。如果以一个午餐来说，饭啊、肉啊、鱼啊都有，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才可以变成你刚刚提到的根治饮食，然后对健康好，想要减重的人又可以控制？假设我们说我们今天要吃鸡腿，那你就拿一块鸡腿，然后你再拿等量的青菜，只要等，所以肉多少，菜椒多少，是这个意思。对对对，如果是这样子一般的卖的鸡腿的话，我想那个饭大概1/3碗，1/3碗左右。所以重点就是肉多少，蛋白质多少，你的菜基本上是要等量的，对对对对，然后饭大约占那一餐的20%左右。对对对，就先进去，它就先分解，所以它就进入血液很快。所以你的建议是先吃肉，而且是必须要把肉吃完。没有，不用，你就吃第一口吃肉。所以这是一个原则，对吧？第二个原则是我们刚刚讲的，就是比例是对的。是。第三个原则就是整日补水。因为水其实是最被忽略的营养。那我说的是白开水，不是，因为很多人会不是饮料或汤或咖啡。对对，他会说那我都整天喝茶，可是因为茶里面有咖啡因，所以它反而会帮助你代谢。对啊，会把更多的水分排出来。你喝一杯茶就等于就是拖一杯半的水嘛，你就根本没补到水。所以我说的其实就是只有白开水。好，今天谢谢宇凡哦。刚宇凡特别提到呢，身体是你的伙伴，所以你在这个伙伴希望对你做一些事情之前，比方说你希望你的身材比较好，希望减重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要好好的对待他，用正确的方法，还有不要太过激的减重过于不及都是不好的，记得均衡营养就可以让大家瘦得健康咯。谢谢你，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